来到老杨教拳界85式太极拳分解教学。我们今天学习的是第66式白蛇吐信啊，这个名字呢，我们听起来呢好像85式还是第一次出现。其实这个85式的白蛇吐信呢，前面一个部分呢就是撇身锤，后面一点的是新的，所以呢我们应该学起来很简单啊。下面我先把白蛇吐信按套路的方面做一遍。我们前面呢是闪通背，白蛇吐信。好，下面我进行从正面的来分解。我们前面做的呢是闪通背，闪通背呢是这样的，第一个动作是扣啊，这样啊，我还是从套路方面做，因为这个不需要从正面做，因为这个是看得清楚，还是从套路方面看得比较清楚。前面是闪通背，第一个动作是扣左脚，把左脚扣过来，扣左脚，右手本来在右额前，我们握拳往下，到这里有一个横在我们这个右肋前，然后左手呢往左前移过来啊，这个是第一个动作啊，大家再看一遍啊，扣脚，右手握拳，右手手心，这是我们的拳心向下。好，第二个动作，重心全部移到左脚，提右脚，提右脚的时候，我们的右拳在左手小手臂往上，手背向前，然后转身，右脚跟先着地，然后右拳往下，弓步手扳下去，一面扳一面把手放开，拳变掌，然后往前收的时候，左手推出去。啊，这个就是白蛇吐信。白蛇吐信呢和那个撇身锤，最后动作就是把手拳变掌，然后这个手呢也是这样推出去。啊，为了大家便于理解，我把两个动作做一遍，先做撇身锤，然后再做白蛇吐信。前面的动作其实是一样的，扣脚。现在我做的是撇身锤，撇出去，收回来，左掌推出去。啊，这个是撇身锤。然后白蛇吐信呢也一样，扣脚，扳出去以后，脚跟着地，手放开，拳变掌，掌心向上，收到右腰侧，然后左手推出去，这就是白蛇吐信。下面我从反面再做一遍。这个是闪通背，扣脚，转身，右脚跟着地，拳变掌，收到右腰侧，左掌推出去。白蛇吐信我们今天就分解到这里。那么我们今天的分解教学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。